盐水的黄都湖、竹安宫，更远方琉璃瓦那个是53将军庙。53将军庙，这里日本的神社哦，在盐水国小日本神社的历史建筑哦。日据时期，盐水国小神社，盐水国小神社。你看那个柱子啊，还有那个台阶啊，还有那个神殿啊，还在。台湾光复后，神社经2次重修，改称为大成殿，东称孔庙，以表彰至圣先师孔子有教无类、尊师重道的教育精神。神社转型为孔庙和原因有其历史背景，两者都代表着当时执政者对教育之重视意义深远。盐水国小孔庙前身为盐水港工学校神社，校内是约建于昭和15年1940年，原建筑群由神殿、神明鸟居、参拜道、石灯笼等组成。神殿内平常奉祀日本天照大神，每逢开学典礼时，全体师生会固定前来参拜，并聆听日本天皇的教育赐。台湾光复后，原神社经2次重修，改称为大成殿，通称孔庙，以表彰至圣先师孔子有教无类、尊师重道的教育精神。民国97年、2008年3月，在行政院文化建设委员会及台南县政府共同出资下，孔庙再度修复，由张义正建筑师事务所设计监造，庆阳营造有限公司施工，除保留建筑及装饰未损毁部分，门楣上方重置岁寒山有青底雕花玉针。意义祈勉师生为人要有品德自觉。上方门堵左右也重置一对一曜龙门，青底雕花，寓意祈勉师生努力向上。神社转型为孔庙的原因虽有其历史背景，但两者都代表着当时执政者对教育之重视意义深远。有校内的神社也是为教育的。刚好有直升机经过盐水这里。直升机有鸟舍有，有神社有神社，抱歉。要讲鸟居怎么讲到神社？有神社，有石灯笼，有鸟居。有神殿啊，神殿，神明鸟居呢？神明鸟居，参拜道石灯笼，参拜道石灯笼。你看这个山门很典礼啊，很简单朴素，又很有意义哈，很有价值。黄都湖竹安宫在正前方，在远方一点是53将军庙，53将军庙。